大家好，这里是宋说新语。那现在呀，大家都在捕捉热点。要我说呢，我们找热点啊，还是要回归到热点本身。热就是热点。这几天啊，最大的热点就是天气太热了啊！你看，鄱阳湖的水位啊，已经降到了13.08米啊，就是鄱阳湖的这个星子站水位。那么根据评测呀，比去年同期啊偏低了5米多。那整个鄱阳湖的这个水面积呢，减少了40%。当然，很多朋友呢看的都是央视的视频啊，航拍这个视频。我们给大家做一个对比，是什么呢？就是鄱阳湖余干县康山段的这个卫星图片啊，近5年的水位的对比。你看，这就是2023年7月10号的，我们放大一下看看，看到了吧？2023年7月10号，很多的这个滩涂啊都露出来了。如果都是一个色的，绿的或者白的，那就意味着什么？都是水位。像这样的大家能看出来，它这就是陆地露出来了，是吧？然后还有很多的草都长出来了。实际上这个事儿呢，并不少见，但是今年的水位确实是格外的低啊。我们再看一下，历年的这个水位，看啊，这是2019年的水位。2019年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水位很大的康山段周边的这些2023年啊就露出来的这些地，看出来了吗？在2019年全部都是水啊。这是2019年7月11号的航拍啊，这个遥感照片啊。我们看一下2020年的。2020年的水更大，按照说往年7月份啊是降雨比较高的地区，所以鄱阳湖水位还是比较高的。但是呢，因为连续的这个高温和干旱，所以鄱阳湖的水位2023年就今年已经从库容从75.9亿立方米降到了42.3亿立方米。整个鄱阳湖水面面积啊从2590平方公里已经缩到了1850平方公里。这是现在啊，那古代的话，鄱阳湖是彭泽呀，那是太大了。这是2021年的，2021年的水位相对来说呢，就要低一些了。大家可以看到有一些，那像这个康山段的这块有一些这个河床的都露出来了。我们再看一下2022年的，2022年的水位还是比较大的。这可能是刚下完雨的这个航拍的这个遥感的图片啊，所以这个水呢很多都是比较浑的状态，显白色，但是依然看到啊这个水位很大。包括这个康山段很多都已经淹没了啊！咱看一下2023年，看到了吧？2023年和2022年比，你看这河能看得很清楚，是吧？基本上呢就没有了这个相应的这个水的容积，全是就是原来的河道都露出来了啊！所以鄱阳湖水位啊，从今年的6月30号啊，就涨到了15.18米。然后呢，每天以10到20厘米的速度呢快速回落，所以鄱阳湖的水面面积啊，容积也随之大幅缩减。所以呢，这就是这2天啊一个爆火的新闻，就是鄱阳湖的13天啊，鄱阳湖缩水超1/4啊，这个很明显，这个水位只要一退下去，这些水草啊什么都长出来了，它就是这样，只要你不压制啊。无论是这个群众的热情还是草都会疯长的，你一压制就完了。这是最近的这个高温啊带来啊各地的水位，你不信啊，你到你们当地水库看看。这个我去露营的时候看到的一些水库的水位啊，有的都降了啊，比往年啊能降了1丈多了，就2-3米低啊。那现在这个千岛湖的水位也降了不少啊。千岛湖水位你怎么看它水位呢？看它这个图片的时候呢，就看千岛湖那些小岛的群边大家知道千岛湖有很多的岛，那这些岛啊，它那个水位在那个小岛的边上，它有个群边，水位高的时候呢，那黄色的边就短一些；水位低的时候呢，黄色的边就宽一些。那个群边就跟我们这个字体勾边一样啊。就现在我这个2023年7月10号，我勾的是黑边，是吧？那个同样的呢，你就想成小岛的话呢，它勾的是黄土那个黄边，水位低的时候那个黄边就粗，显得那个就很明显啊。这是鄱阳湖水位连续的这个高温，但是呢。这2天啊，我们前天给大家介绍过，整个长江中下游啊有一个比较明显的降水过程，但是这个降水过程呢是逐渐在缩减。我是大概在4天前，我就把手机的这个天气预报啊，我就截屏，
连接了3天，我发现很有意思。那头一天截屏的时候呢，说周日到周一我们当地有大雨，那么第2天呢，他的预报就改了，改成中雨了。你今天再一看就是小雨，所以这个天气预报啊也很鬼。我先给你来一个吓唬你一下的，然后呢逐渐的它越来越准确。天气预报啊，你不要指望它就预报我头顶上这块云层下不下雨。它预报不了，它预报的是一个下雨的概率，并且呢，它和时间的这个长短成反比，它的准确度，时间越短的时候它越准。那当然，那3-4天前呢，它就是个很大概率的预测。这是鄱阳湖水位它的这个下降带来的这么一个热点话题。那明天开始很多地区的温度呢就会有一个调整，就会降下来。到后天呢，会降到这10几天以来的一个比较低的温度。那么随后呢，也会迅速的增长。当然呢，南方的朋友尤其是广东、广西的，可能会受4号台风泰利的影响还会凉快几天。那好的，关于鄱阳湖水位和这几天的天气，和大家聊到这儿，谢谢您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呢，请您关注、留言、点赞和转发。特别感谢那些特别推荐的西瓜平台的朋友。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